怎么，怕了吗？是幻影，是幻象，是错觉。发病原因呢？应该有什么原因造成多重人格吧？那应该藏在他失去的记忆吧？他失去了从7岁到8岁这一年的记忆。只有他自己一个人在独自面对的意思吗？有关吴丽珍小姐，不是患者，是一位精神科医师。许淑姬小姐，去哪里啊？许淑姬小姐。请问你是谁？请问你身上有炸弹吗？那么你有带皮夹克吗？那么你叫什么名字？不是说好了，活着出去就会告诉我名字吗？你的名字叫什么？车道贤，拥有这张脸。有这样眼神的我，是车道贤。哎，怎么啦？是不是？上次不是有个男的2小时就把吴医师给甩了吗？哦，那个人怎么啦？听说他开进口车，穿着高级西装来见吴医师，哎，快去看看。为什么这些医师都这么喜欢八卦？他开进口车来？伤口没问题吗？我看你那天好像也没有做治疗就走了。我回去以后自己处理了，不用担心。自己处理？不是别人帮你处理啊？啊，不是，吴丽珍小姐，不能在这里这样了。天哪！难道你连医术也学过吗？不是啦。不要想说谎，因为你的表情跟物证没办法符合。说专家嘛，技术差了点；说业余的技术还不错。非法医疗还是自我治疗？简单的伤口，我自己会治疗。天哪，简直是蝙蝠侠哎！晚上会带上蝙蝠翅膀，在高台市飞来飞去吗？不过你来我们医院有什么事吗？是，因为有事想要请问吴丽珍小姐。你是来这里见我的？可以抽点时间。不过，那些人在干嘛？加油！怎么了？有什么问题吗？车道贤先生，你不是有事想要问吗？我可以回答全部everything。不过有件事，请你一定要帮我的忙。是世奇惹的祸，我知道你很冤枉，但也没办法，只能请你善后了。对不起。我拜托你做这种事也很不好意思，但也没办法。被冠上勾引女神，又以最短的时间被男人甩而跌落谷底的名誉，多少也要恢复一些些嘛。我一定会尽力。
哦，前方3公尺，第3年住院医师江仁奎，散播院内所有八卦，丑闻外号 Dispunch。Move！ 你好，江仁奎医师。你好。常听我们丽珍提醒你的事。是。我们丽珍。不过，吴医师他平常都是怎么跟你说我的？总是能让医院气氛充满活力，像是活力素般的前辈。不管多累，只要一看到江医师，就能恢复元气了。说的也太夸张了吧！哎呦，什么活力素？我又不是什么滋养强壮剂。哎，太夸张了啦，吴医师。不会真的相信了吧？最近很累吧？第1年本来就最累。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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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油！他相信了，他相信了，他相信了！2点钟方向，周美罗护理师，外号小娜。小娜，就是想知道那个的简称。我是不是真的2小时就被甩？他比金象中先生还好奇。你好，周护理师。是。哇，果然跟我们丽珍说的一样，是大美人呢。什么大美人啊？吴医师，你去的夜店是哪一家？我想知道那个。9点钟方向是我同期申善朝医师认为勾搭住用花篮礼物都是我在自导自演。你好，申善朝医师。我们丽珍住院期间，听说你很辛苦。没有，哪有什么辛苦的？看哪天有时间，给我机会请你吃饭。因为我们丽珍真的很感谢你。你忙吧。好。好笑？是马吗？是牛？是猪？哎呀，真是！前方8点钟方向，主任脱蒲明在医师掉你的白袍，。让你住院办手续。哎，等一下再说啊。世奇有勒他脖子，威胁过他。不，蒲明在医师。干嘛演的这么卖命啊？降低可信度。到刚刚演的都很好啊。车道贤先生。大贤，大贤。蒲医师，请等一下。哎呦，不要啦！你这样只会让他更害怕。蒲医师，蒲医师，你先听我说。你要干嘛？我有没有对吴医师他怎么样？我知道。对了，我是有叫他帮我写论文，可是除此之外，我发誓真的。你是在干嘛？对不起。那天，是我喝醉了，犯了很大的错。什么？你说什么？不对，什么？我只要一喝酒，就会完全变一个人。我应该自我控制的，可是那天却喝多了，对不起。不是，
错是在酒吧，又不是人不对，是吧？对不起。我知道了，你快为起来吧。了处理其他人格闯的祸，11年来都在孤军奋斗着，就好像独自一个人在应付，不知战争何时结束。哎呦，我知道了，你就快起来吧。哎呦，好了，快起来。对不起。给我一杯气泡水，要加冰块。崔市长，请过进来。是。确定吧？啊，不能好像啊，也不能说不是就算了。如果不是真的，我会没命，你知道吧？叫你查的事怎么样了？那个市区医院虽然还没有全部打开，不过透过热线发现了一件很有趣的事。是吗？好像会很有趣啊。是，那家是康汉医院，虽然急诊、门诊都没有诊疗记录，可是有人看了我拿去的照片之后，认出车道贤副社长来了。为什么会认出来？好像跟那家医院的精神科女医师传过一些绯闻。精神科的医师？是，她叫吴丽珍，听说是第1年的住院医师。不止这样而已，因为很可疑，所以派人继续调查。结果发现，不久前安市长也去见过那家医院的精神科医师。安市长去见精神科医师？对，根据情报员的说法，他们好像不是第一次见面。安市长见的是哪一位医师？是一名叫10号 B 的博士，听说在精神科方面是很知名的医师。之前任职约翰霍普金斯医院，4年前才回国。给你，谢谢。多亏你，我得救了。不要这么说。反正这件事也是因我而起的。不过刚才演技真的很棒哎。啊，对了，不是有事想要问我吗？你问吧。为了报答你的热情演出，我会诚心诚意作答的。请问，遇到世奇的时候，他没有拜托你什么事吗？拜托我，拜托我。如果世奇是为了除掉我，才故意接近吴丽珍小姐的话，啊，他有拜托我，他拜托你什么事？叫我陪他玩。叫你陪他玩？对。所以是怎样？不要动！对了，好乖啊，好乖，好乖，好，现在慢慢往后转。世奇有听从你这个命令？一开始有，可是后来他说无聊就不听了。怎么了？有什么问题吗？没有，不能说是问题，只是有点奇怪，因为世奇绝对不会听从别人的命令。啊，只有那么一下子，之后他就完全随心所欲了。除了这个，他有没有拜托你别的事？拜托别的事？像什么事啊？就是拜托你做一些医师可以做的事。哎，怎么可能？世奇根本不知道我是医师。是精神科医师啊，好像不太好。
很可能会成为孽缘。你确定是这么说的吗？很可能会成为孽缘。对，反而在知道我是医师后，他好像很失望呢。不是因为医师才接近的，那么是为什么？说了一句很特别的话，说他找到了初恋。难道不是彩妍，吴丽珍小姐才是世奇的初恋？怎么了？又有什么问题吗？那么那天在夜店遇到，不是第一次认识。那么这两个人到底是什么时候？车道贤先生，你没事吧？吴丽珍小姐，请说。请问你之前有看过我？不对，有看过世奇吗？没有哦，那天在夜店是第一次见到。你确定吗？应该是确定吧。请你再好好看看我，看看我们以前有没有见过。是你把我叫出来的。是你叫我的，从很久很久以前。车道贤先生，你没事吧？你在看什么？怎么了？是前兆症状吗？你等我一下，我去拿镇定剂。吴丽珍小姐，你要仔细听我说。从现在这一刻开始，无论如何都要避开我，看到我就躲起来，看到我靠近你就逃走。我要是抓着你不放，你就是打我、踢我也要逃走。知道我在说什么吗？我为什么要这么做？因为那不是我，而是世奇。因为那家伙是危险人物。但有可能不是世奇，而是车道贤先生啊。不，绝对不可能的。因为我打算从这一刻开始，绝对不会再出现在你的面前。你答应我，说你会照我的话做。你每次都是用这种方式让别人离开你的吗？回答我，听懂了吗？要记住。车道贤先生，你没事吧？等我一下啊。吴医师， Lorazepam 跟 L-Personan 在哪里？那个我帮你找。啊，找到了，谢谢你。喂，我是车道贤。现在在哪里？这么快就忘了警告吗？我不是说过无论如何都要避开我？情况怎么样？会不会头痛、呼吸呢？没问题吗？我不是吴丽珍小姐的患者。我知道，可是车道贤先生现在需要治疗。吴丽珍小姐不是我的主治医师。这我也知道。不喜欢医师，那就以朋友身份跟你说，你先来医院吧。哦，我们话不是还没说完吗？吴丽珍小姐，是。我不会交朋友，我不需要朋友。我再说一次，要躲起来或避开或逃走。车道贤先生，我的警告还包括电话，不
不要打来，我不会接，也不要接我的电话，会有危险。我不说了。赤道贤先生，喂，喂，干嘛这么冷淡啊？一起避开炸弹，逃离火焰，走过鬼门关的同志，可以这样吗？多重人格是什么关系吗？以为自己是中了魔法的野兽啊？野兽就应该像野兽，接受美女的帮助啊，美女的帮助。啊！你在看什么？什么？是什么？那到底是什么？是疯了吗？难道我疯了吗？现在跟我玩吧。做噩梦了？好久没做噩梦了。是我气虚吗？啊！这是什么？是梦吗？是无意识的梦，是噩梦。会痛啦！会痛，真的很痛啦！看来不是梦。可是你怎么会坐在这里啊？那你又为什么会躺在这里？你不是在住院吗？我已经出院回到工作岗位了，所以才坐在这里啊。那你应该要先通知啊！怎么可以害我这个大忙人来医院？你在跟谁发脾气啊？是我叫你来的吗？是我叫你来的吗？是我叫他去的。如果你还在住院，叫他帮你办出院，带你回来，还能为什么啊？妈因为工作不能常去探望你，想干脆把你留在身边，帮你煮吃的，让你补补身体。可是你这么快就回去工作，也不跟妈说一声。不错，真的不错。好啦，那你要好好吃饭啊，休假不要去别的地方，一定要回家。这个好，知道了，挂喽。不错啊。请用。好，咖啡。哎呦张社长，咖啡谢谢，怎么好意思？青江菜怎么好像长到一半？哎呦，真是青江菜听了会难过的，因为是有机的，所以才比较小。他们为了长大，也做了很多的努力。听你这么说也对，为了长大，你们辛苦了。怎么样？不准他出院吗？不是啦，说已经回去工作了。是吗？怎么，舍不得啊？你心疼女儿啦？哎，什么舍不得，什么心疼啊？该回去工作，所以才回去的吧？联考满分上医学院的家伙，累了就躺在床上，疲倦了就回到妈妈怀抱，这样像话吗？这是浪费国家资源，浪费国家资源。不要太过分，开口就没好话。他说的没错，丽珍联考拿满分这件事，全邻里都知道的嘛。看吧，张社长也说我说的对嘛，我可不是会胡说八道的人啊。不过，丽珍这孩子到底像谁？怎么会这么聪明啊？还能像谁？当然是像我啊，是像我。哎，应该不是吧？像吴社长的应该是丽温。丽珍，她是像我，是吗？是吗？我看也不太像啊。不像吗？可是别人都说像哎。不过仔细想想，双胞胎好像也不是全部都一样，一个天生就很会读书，一个对读书完全不行。明明是双胞胎，可是长得又完全不一样。不知情的人看了，谁会说他们是亲兄妹啊？张社长，你这样说很奇怪。孩子不像父母，像谁呀？父母无知，孩子难道也要无知吗？哎呦，干嘛突然这么敏感啊？还有，双胞胎只有同卵双生吗？
异卵双生也有可能长得不一样啊。你说是不是亲兄妹？这话什么意思？不是亲兄妹，难道是我跟我先生各自在外面生一个带回来的，还是怎么样吗？我只是开个玩笑而已。拿回去，这样的品质我实在做不出料理。老婆，张社长，张社长要多谅解。哦，是因为丽珍难过才这样的，这菜可以用了。老婆，哎呦，你今天是怎么了？怎么会这么敏感啊？一点都不像你。每次都这样，每次。3代单传，好不容易生的儿子，听说很笨了。我们炫耀孩子，他嫉妒了才会那样讲嘛。有必要为了这种事一脸正经吗？打电话问其他农场，看有没有蔬菜可以供应。哦，张社长是因为不知道才那么讲的吗？就是因为不知道，知道的话他会讲吗？还不快点准备做生意！弹跳床，就是圆圆的，在圆圈里面跳就会往上弹起来的那种。我知道是什么啦。不过你说梦到那个，梦到我跟一个小男孩一起在上面玩。那个小男孩是谁？我以为那个是你。给我演出费。因为没有看到脸，是谁还不确定啊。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在梦里你的年纪大约7岁，而且跟一个看似同年纪的小男孩在玩弹跳床，但感觉好像跟实际发生过一样，很生动。你有没有印象？小时候我们家院子有没有弹跳床？你有没有印象跟我在哪里玩过？等一下，我想想看。那男的又是谁呀？哇，我们吴医师才1天就换了一个男人啊！看不出来，原来吴医师是妖女哎。不是男人，是哥哥，是双胞胎哥哥啦。我看不是哥哥，刚才在值班室望着熟睡的吴医师那种眼神，根本就是男人。许淑姬小姐，抓住他！抓住他！哎呦，这样线索太少了。没有其他比较特别的吗？像是除了你跟那个小男孩，还有没有其他的演出者？其他演出者？看来是有，有吗？是谁啊？是谁？我就是说出来你也不认识啊。是男的啊。哎，你是不是梦到好梦啊？是从童心开始，最后以好梦落幕的。算了。哎，说啦，是谁？说了是你不认识的人呢。不是要我以作家的立场为你解梦吗？要听听看是什么样的男人才能知道那个男的象征着什么，知道在象征什么才能解梦，要能解梦才能知道你的梦是有意义的，还是其实是记忆中的一部分啊？现在是在关公面前耍大刀吗？说嘛，妹妹。是喜欢我、狂追我的男人。天哪，天哪，天哪，天哪！原来是特殊癖好人士啊，兴趣这么独特。算了，怎么个狂追法啊？说了你也不会知道啦。知道怎么追我要怎样？男人啊，还是男人比较了解，知道那个男的是怎么追你的，就能看出他的用意，他是真心的，还是为了推销东西，只是一般的骗子。真的？真的，真的。所以你就相信你哥吧，说吧，快点。说话。说话。说了些什么？是你把我叫出来的，从很久很久以前。现在跟我玩吧。怎么了？是不好的意思吗？你有把握不会受到打击吗？你一句一句念，我来帮你翻译。是你把我叫出来的，是你对我放电的。从很久很久以前。从刚才开始。现在跟我玩吧。现在跟我去饭店吧。去死吧！去死吧！去死！去死！去死！我就说你还没有准备好，还不能面对现实嘛。走了走了，快走吧，过来，走。哎呦，你好像很生气耶，很生气。快点走了。好了好了，走了走了走了。啊，想到了，弹跳床。你想到了？那个不是我们家院子，应该是附近的公园。
是我们邻居大叔借我们带去公园玩的，不记得了？对啊，对，没有错。所以那个小男孩应该就是我。给我演出费吧。是掰出来的记忆吧？为了拿演出费。你把著作权富翁当成什么啊？还有，绝对不要跟那个男的见面。从他说话这么恶心看来啊，一定是骗子。时间一久就开始叫你买东西，像是磁力店啊、生命水呀、玉店之类的。走，快点走啊！快点，走，拜托你快走！走，快走啊！我真的走了。哦。到底是哪个家伙在扰了我妹妹纯真的心啊？对不起，我跟你说了谎。不过，你不要去想小时候的事情，还有扰乱你心的那个家伙，不然看着你的哥哥，不是会很难过吗？说他骗子太过分了，我看他人还不错啊。啊，对了，不要想了，不要想。喂，请问是吴丽娟小姐吗？对，我是吴丽珍，没错。我是车道贤先生的秘书安国。车道贤先生的秘书？对。请问你跟车道贤先生在一起吗？没有哦，刚才在医院见过，然后就……车道贤先生，你没事吧？该不会车道贤先生出了什么事吧？昨天去见吴丽珍小姐之后，到现在都还联络不到她。所以这么说，是失踪了吗？现在还不能断定。总之，现在没有跟她在一起，是吧？万一联络上她了，拜托你，请打这个电话号码给我。好，不好意思打扰了，再见。社长，您是什么时候来的？会议前有事讨论，所以才过来的。他好像还没来上班呢。上午跟华武媒体要开会，所以外出了。可能是会议的时间延长了吧？如果是急事，需要帮您联络吗？无故旷职，小子。哼，哥很忙，却还一直挑起我的兴趣。是，爸。大伯家那个最近怎么样？看他适应的还不错吗？把很忙的儿子叫出来，却问起别人家儿子，我会嫉妒。理事会的反应不差。大家对他第一印象好像都不错，跟过他爷爷的那些理事就不用说了。本来不确定是黑还是白的那些理事，好像对他印象也不错。光是脱下神秘的面纱，就已经很戏剧化了吗？这将会是场没有枪声的战场。3个月后的股东大会，您会不会想太多了，爸？这场战争我准备20年了。我打算夺回共同创业者你爷爷莫名被抢走的一切，把整个盛景集团给夺回来。你跟那小子可能一辈子都要一直搏斗。您放心，您知道我对书没兴趣吧？不要小看他，怎么说也是车建浩会长的血脉，认为不需要连弟弟都可以除掉，那系统能改吗？那要我准备无声的枪吗？
有备无患吗？是拿到了什么好牌吗？这个嘛，好像是拿到了一张牌。不过在摊牌之前，还是要先确认，看看能用在哪里。是我的错。发现危险讯号的时候，无论如何要留住他的。我不应该离开那里的。你先冷静，再好好回想他消失之前是什么样的状态。他没有什么问题。在提到世奇之前，世奇是说申世奇吗？对，因为他问我是不是跟申世奇有过什么事，我回答他说没有。他又问我，那是不是有拜托我做一些医师可以做的事？医师可以做的事？让车道贤沉睡，让他永远醒不过来。他有拜托过这种事吗？没有，世奇根本不知道我是医师，所以我也是这么跟他说的。请你再好好看看我，看看我们以前有没有见过。是有感觉到怪怪的。妄想跟幻觉比起 DID 比较接近精神分裂症吗？教授，如果我猜的没错，有可能是共存意识。共存意识是指你在看什么啊？在没有失去意识的状态下出现交替人格。那么他之前也曾经出现过像这样的症状吗？我诊疗的时候从来没有出现过。那么为什么会突然出现这种症状？交替人格如果因为某种契机变强，那就有可能跟主人格在同一时间、同一空间出现，并支配主人格的行动。严重时连意识跟行动都可以支配。你的意思是，交替人格有可能会消灭主人格吗？那么那个人现在的情况不就很危险了吗？你冷静，并不是共存意识就一定是危险的，有时候还会对融合治疗有帮助。更何况在还没听本人说之前，也不能妄下断论。不过有一点可以确定的是，车道贤的人格被什么给刺激到了。有可能因为这样，主人格跟交替人格才会展开主导权战争的。从现在这一刻开始，无论如何都要避开我。看到我就躲起来，看到我靠近你就逃走。我要是抓着你不放，你就是打我、踢我也要逃走。知道我在说什么吗？但有可能不是世奇，而是车道贤先生啊。不，绝对不可能的。因为我打算从这一刻开始，绝对不会再出现在你的面前。不喜欢医师，那就以朋友的身份跟你说，你先来医院吧。啊，我们话不是还没说完吗？我不会交朋友，我不需要朋友。您拨的号码没有回应，为您转接语音信箱。车道贤先生，我是吴丽珍。仔细听我说，不管你现在身处什么情况，或者是跟什么人在一起，反正都要提高警觉，不能让自己的意识被别人控制，知道没有？不可以被任何东西迷惑，一定要坚强哦。
副社长。副社长，您在这里做什么？叔父家夫人来了，正在一起用餐，进去打个招呼。还是先去冲个澡好了。那个女的，我再也无法忍受了，大伯母。那个女的，不知道您是在哪里听到什么话才叫我过来的，但是高尔夫球场那件事，也不是我先挑起的。是啊，没有另外一个巴掌，是我的手很厉害，自己想的。他是什么人你不知道吗？经历过那么多次，也该学会技巧了吧？适当回避就能解决的事。我怎么会没有回避？是他自己又追上来的，故意的。弟妹，你的错怎么就不提呢？是我高兴故意追上去的吗？像个八婆一样，在球场大声讲电话。知道我是因为丢脸才转身离开，就应该装作没看到嘛。可是偏偏要追上来扯我的头发，像这种人，我还能拿他怎么办？你这个臭女人！哎，你是好好离开的吗？你不是把我当隐形人，不是藐视我吗？你这个臭女人！看到了吧？那个女的就是这样，这种人我要怎么忍受？你这臭女人！哎，你这是哪里学来的坏毛病？你这个人本性一直很坏。你就是要当老大，你上面要是有人，就要拉下来踩在脚下，你才会高兴。那个死也不肯被你踩的敏锐眼死啦！怎么，以为这下子终于可以好过了？现在因为我又开始了，想把我踩扁，想得要死啊！大伯母，这个女的怎么了？是狂犬病患，不要被她咬到手，变成一个德行了，你也适可而止。我真的没办法理解，又不是别人，而是大伯母，怎么可以容忍这种女的在同一个屋檐下？怎么，因为生了儿子？可是，在法律上，不是之前大嫂的儿子吗？他是我的儿子，你想让他入谁的户籍？就是为了道嫌，不应该是这样吗？有之前大嫂一半的好，我也不会。儿子是我生的，怎么会变成敏锐言的儿子？在讲活人的事，干嘛一直把死人给扯进来？已经安息升天的人，不要再吵醒他了。打包行李离开，把你儿子也带走。我知道那老人家是不会在生前把生技集团交给道贤的，应该只是想拿他当做看门狗，绑在家里，一直到你醒来罢了。哎呀，所以我从不久前就改变梦想了，不是那老人家的儿子你，而是由我的儿子，由道贤来当生技集团的主人。所以，老公啊，虽然很抱歉，虽然很抱歉，但我求你不要醒过来。真的，真的是已经安息了吗？我是不太确定。闵瑞妍在离开人世的时候，是说已经畅游人生，觉得自己这辈子过得还不错呢，还是其实他把血泪
往肚子里吞，说了等着瞧呢。你还不给我闭嘴！我不会离开这个家的，妈。不是说3寸之舌能杀人，就连好好的企业也都能击倒的，不是吗？我怎么能相信我的嘴巴？只要喝点酒，就是定时炸弹。叫你闭嘴，没听到吗？我全部都还记得。盛静家之前发生的事，世人不知道的丑陋的秘密。啊，对，要神不知鬼不觉地除掉我一个，是件很简单的事，对吧？是啊。可是道贤要是知道他妈被怎么样了，会默不作声吗？他要是恢复记忆了，会有很多人不好受吧？对，狂犬病。对，既然知道，就不要惹我。不然真的会被我咬到。道贤，哎呦，放开我，很痛啦！哎呀，儿子什么时候来的？怎么不先打个电话？妈。我要知道你说的秘密是什么？秘密？什么秘密？盛静家之前发生的事，世人不知道的秘密。虽然我现在没有记忆，可是万一恢复，就会有很多人不好受的那个记忆。那是什么？妈都知道吧？那个，哎呦，那都是谎言啦，是威胁用的。你不是也看到我在这个家是怎么被羞辱跟鄙视？就算是假的，也要弄个秘密来握在手里才能生存呢，不然真的会活不下去啊！应该不会是无中生有的吧？一定是有什么。有哪个家庭没有秘密？又有谁没有弱点？都是为了吓唬他们才编出来的故事，哪有什么秘密啊？这都是妈呀，为了你才运用像孔明一样聪明的脑袋所想出来的策略。哎呦，儿子在理事会表现得很好吧？哎呦，太棒了，真的是太棒了！所以以后不要再胡思乱想了。那老人家呀，就是再高傲，也是掉了牙的老虎。除了你，别无选择。不管周围的人说什么，盛静集团的接班人是你。道贤，吃个饭再走嘛。道贤。车道贤先生，我是吴丽珍。不管你现在身处什么情况，或者是跟什么人在一起，反正都要提高警觉。从现在这一刻开始，无论如何都要避开我，看到我就躲起来，看到我靠近你就逃走。我要是抓着你不放，就是打我踢我也要逃走。我为什么要这么做？因为那不是我，而是世奇。但有可能不是事情，而是车道贤先生啊。你不会怕我吗？不喜欢医师，那就以朋友的身份跟你说，你先来医院吧。我们话不是还没说完吗？不能让自己的意识被别人控制，知道没有？不可以被任何东西迷惑，一定要坚强哦。抱歉来晚了，会议太晚结束。
知道会晚到，提早改变见面的时间，这样才是礼貌吧？多亏我迟到，你做了很多事嘛。哎，自私基因，你从来都不会感到抱歉吧？哎呦，恩惠基因，你总是会原谅我吧？我快饿死了，先点餐吧。你肚子饿，怎么不先点东西吃呢？还要我演出被放鸽子的女人呢？本来想叫道贤出来杀时间的，可是他电话也转语音。你也太会利用这个青梅竹马了吧？喝酒时当司机，购物时当提货的，生气时当出气筒，这还不够，还要拿来当杀时间的。是我逼他的吗？是他自己高兴做的耶。哥打电话给他看看，社长的电话他可能会接吧。问他如果还没有吃早餐，就一起来吃吧。很不幸，这一位青梅竹马，他今天旷职了。你说旷职？那个模范生？嗯，那个模范生旷职了。哥，不觉得道贤最近怪怪的吗？何止最近，我一直都觉得他很奇怪，从小就觉得。他最近大概是因为谈恋爱，所以变得很忙吧。啊？恋爱？跟谁？是哪家的千金？哦，什么啊？干嘛这样反应过度？不是啦，虽然是盛静家，可是知道他的母亲是谁，应该不会想把女儿嫁给他。所以不是哪家公司千金，是医师。医师？康汉医院精神科吴丽珍。您拨的号码没有回应，为您转接语音信箱。如不了，副社长，对不起，让你担心了，安市长。您现在在哪里？身体还好吗？对，我没事，幸好好像没惹出什么大事。吴丽珍小姐很担心你，有通过电话吗？副社长，对不起，我今天可能没办法进公司。急件我差不多处理好了，应该没什么问题。其他的事就麻烦你了。又怎么了吗？是不是出了什么问题？其实，我的状态现在有点危险。我身上正在发生一些无法说明的事。我亲眼看到其他的人格出现，这是第一次。还有，你说有新的人格出现？虽然不是很确定，但好像有。那不是世奇、费瑞普、耀娜或是耀谢，而是一个小朋友人格。最近是不是受到很大的打击，或是遇到什么刺激性的事，像是跟你小时候有关的？没有，不，我也不是很清楚。现在什么也不能确定，只是感觉一团混乱。你先过来啊，详细的，等你来了再说。我是，我是不是正在发疯？还是我正在变成怪物？道贤。
怎么，怕了吗？还是痛苦、混乱？恢复失去的记忆，你有把握可以面对那痛苦吗？不，这是幻影。现在，恢复那失去的记忆要干什么？是幻影，是幻想，是错觉。所有真相都伴随着代价，你承担不起，所以不要追究。照你的个性，默默地像个隐形人，静静过日子。住口！记得吗？当时的你，也是没勇气承担，所以才逃走的。是这样的我代替了你，面对那痛苦的，懂了吗？要不是我，那时候你早就因为痛苦而死了。这样你还好意思说我是幻影？住口！住口！住口！现在开始，这身体跟时间的主人是我，因为是我先找到那孩子的。我不会交朋友，我不需要朋友。我是车道贤，平安回来了。对不起，让你担心了。我现在人在医院门口，想跟你见个面。车道贤先生。这么快就忘了我的眼神吗？申世奇 ，bingo。很遗憾，不是我期待的会面。那么，传简讯捉弄的也是你吗？因为我需要确认，确认完毕，重新设定，开始。啊！等一下，等一下，你要带我去哪里啊？你开慢一点！你开慢一点啊！没听到我的话吗？趁我还没跳车，你快点停车！我的时间不是很多，会妨碍到我们的东西，最好丢掉。
내 안에 숨은 것들이 말야 날 참 많이 변하게 했잖아 날 잠재우고 두 손 묶고서 어두운 방에 켜둬놨잖아 잃어버린 시간의 조각들 내가 버린 사랑의 기억들 삭제되고 버려진 책 껍데기만 남았잖아 아무것도 모른 채 난 그저 소리쳤고 그 기억뿐이지 我是不是很像你死去的初恋？如果能永远持续，不是很好吗？是啊，你要是动我的女人，你的女人就会有危险。吴丽珍小姐，为什么会在这里？生气了。我打算两边都不要再见面。快想起来吧，那天你跟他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